欢迎收听行销诊疗室。Hello， 大家好，欢迎收听全智强的行销诊疗室。今天我们的节目来了这个两位很特别的来宾，这也是我们的节目啊上线以来第一次有外国的来宾。这两位来宾，这个其中一位是有上过我课的学生，我也蛮讶异当初他居然会从这个海外会报名我的行销课程，然后上完课之后显然这个上课的内容还是不太够这样，所以他又报名了我的这个 Podcast 节目，我们可以来做一对一的聊天这样。好，今天我们在这个线上的这个伙伴啊，他们在是马来西亚的伙伴，一位可能是在新加坡，然后他们在马来西亚开了一间店，一间餐厅叫做老北京焖锅的店，而且不止一间店，然后这个还蛮特别，那台湾好像比较没有看到这个，等一下请他再多自我介绍一下。好，所以这是我们的节目里面的第三次出现的餐厅，表示其实开餐厅真的还蛮不太容易的。好，那我们来欢迎这个老北京焖锅的老板Logi 跟这个我的学生 Martin 上线。Hello， 你们好。Hello， 你。各位听众跟老师、观众好。好，大家好。好。然后这个看是 Martin 还是 Logi 要先介绍一下你们的店，这样好不好？好。OK， 就我们店从一开始开就遇到这个疫情嘛，就我们当选了这个项目，然后因为这个东西原本是中国，在中国大陆那边的食物，然后我们再去中国学咯，学过以后，然后就要在马来西亚开店，想 test 一下马来西亚的市场啊，就是华人的口味，因为这个也是中国过来，然后当决定了这个项目，然后我们回来整个店租下来。过后就遇到这个疫情就关，就是我们还没有开张，还没有正式营业就已经遇到疫情，那个时候就封城了。封城的话，那么我们还有一个机会，就是一段时间给我们自己去学习，因为原本中国那边会派那个就是派他们的厨师啊团队会过来来帮助我们，可是也是没有帮助到啊，所以这一个时间就是给我们自己去学习。我们就还没有开餐厅，没有办法去做广告，然后那个时候第一次遇到马来西亚疫情就比较严，我们也不敢去，就不可以开餐厅，我们只是试一下外卖有一段时间给我们去学习哦。然后大概过了4个月这样就慢慢的要开放的状态，我们才有，也是没有开业到，就是叫顾客进来吃哦，吃看一下味道。那么第一天的话就因为疫情，就我们也不敢去做什么广告，因为马来西亚这边他们就抓 SOP 很严，就警察会进来啊，会中一些罚单这样这样的话我们就不过的生意啊就还 OK， 我们还可以 cover 到，还有赚到一些钱。那么就想我们是不是要开一个第二间，就是也是在一个城市啦，也是在一个城市我们就在另外就是这一个城市比较好的位置去选了一个店面。那么就是在第二年就是第一间店跑了一年哦，然后在第二年的时候我们去做这个比较好的好位置的不好意思我打断一下，因为可能在你们不太听众可能不太懂那个地点的关系啊，我打个比方啊，就是可能第一间开的点啊有点像是台北的三重这样子，那第二间点可能就开在比较靠近忠孝东路，可能在收狗附近那边所以第一间店的店比较偏一点，不是这么离，那第二间店会比较靠近商场啊跟比较 office 的那种，比较旺的区啊，比较是一个中和。补充一下，因为我怕可能听众不明白我们在讲。对，我们完全不了解这样。对，我所以马丁还有来过台湾几次，是不是？对台湾比较熟。我是台湾人，但是你是台湾人啊？对，你的口音已经不太像台湾人了。可是因为我离开台湾很久了，所以
对，原来如此，原来你本来是台湾人。就是我们第一间店啊，在一个很旧的区啊，30年前就发展到不错了，但是现在的话就它会比较马来西亚就比较近一点哦，就没有什么人流量啊，没有什么人的流量。第二间的话就比较好啊，它全部外面有 parking 啊，就是吃的东西会比较多。啊，多数人会选择。那么我们第二间开的时候也是又遇到疫情，所以第二间的话也是没有开业到，大概是过了4个月这样，我们才恢复哦，才营业。这样的话，但是第二间一开的时候就也是爆，就是一下子就爆哦，要排队啊，然后大家就是要进来吃，然后那个时候我们也是有请到一个他是。那个做广告的那个那些就是请我们也是请，就是可能像老师的那个 company 行销公司，对不对？对，一个行销公司，不就是他的 result 不是特别好，坦白讲所以对，坦白讲，对，就是我们交给他，他主要是负责 OK， 他帮我们去做一点做一些文案 OK，做一些文案，然后他帮我们去做图片，然后去 Facebook post 去我们的 Facebook post 出来。然后去打一些广告，可是我们签一签的话就是4个月到5个月了，我们先签了4个月，然后那个效果呢，就是第一次广告，他出第一个广告的时候，哦，真的是不错，我们的 sales 有上来，我们的生意有上来，那么我们生意有上来，可是过后出的文案，我们自己看了也是好像没有很有创意，就是如果我是一个顾客，他也吸引不到我。效果后面就真的是没有什么效果，那个 Facebook 那个数据那边有看到了，就是他的可能像老师讲的，就是就是 That's why reason 我们会去上课，就是说他的假如说 打比方，我们的 follower 大概有3000多人啊，不可能 reach 到的人哦，我 I think 可能 below 100，如果我们没有放钱进去的话给 Facebook， 所以就是可能就是我们需要跟粉丝一起有互动啊，像是老师讲那个四大的那个元素啦，这样子要有留言啊，要有分享这样子，所以可能是可是我们的 outsourcing 的 marketing agency 啊，他没有做啊，他就直接很简单，就想一个可能一个 hour 出来，人就直接放上去，所以就等于是老师在课堂上讲的，就是没有人会看啊，坦白讲。是，除非你是他的员工啊，或是他是你他的真的很死忠粉丝才会去看，因为我们不是嘛，可能我们不是那种 LV 啊，或是 BMW 的，我们是刚刚开始的餐厅，所以就是 agency 他好像只是收了钱，然后就有点交差，做完他的例行工作而已，对不对？对，感觉就只有这种对我们的是这种，他们这样讲的，result 就是这样子，他们讲，了解，哦，哇，你们其实真的还蛮辛苦的。等于说你们的两次开业都是遇到疫情，所以一次算是可能是在前年吧，然后一次是在去年，是不是？对，一次是在前年，然后一次在去年。就算今年的话，我们才是1月多嘛，1月多慢慢那个疫情比较稳定，我们才举行了一个开业活动这样。哦，所以正式的开幕算是在今年，这样，就是新的那家店这样。哦，好，所以其实一般的人可能都会那个直接。就是把你们劝退了，这样，疫情的期间还在开店，这个真的是疯了哦，这样，对，但是其实看你们刚开始开业那个时候还不错，表示其实大家对于这个产品其实是有兴趣的，这样，对不对？对，就是因为第一的话，如果在马来西亚的话，这边的中国餐是蛮贵的，那么蛮贵的话就。外国餐嘛，尤其是火锅这种很贵，但是我们的价钱就定位出来，选出这个产品的定位的话就没有这样高。我打个比方啊，可能因为听众不懂价钱是大概多少钱，那打个比方就是，假如说你在市中心，大概平均你吃个中国餐啊，因为这边很多种族啊，坦白讲，就是有马来人、有印度人、有华人，那还有一些很多外国人在这边工作，那。台湾人可能不会没听到会有这么多国家人在这边一起做工这样子。那如果因为中国餐的话，它是从中国运过来的，Of course， 而且你也知道，现在台湾的就是运费很贵啊，现在，然后也不稳定。那
当然它我们价就会越来越高，而且原物料也一直起价。所以大部分哦，如果你在中国餐的话，你平均均单如果台币的话，大概一个人大概要吃到大概800到1000块台币，就是你要吃到好啊，吃到比较不错的感觉。大概是80到100。如果你是中国餐的，现在火锅是这样讲啊，火锅海底捞、我不懂台湾有没有啦，但是海底捞的话，在马来西亚一锅来的时候算比较没有这样便宜了，贵啦，大概两个人吃到200多块，大概是一个均单大概是800到1000，就是平均一个人吃台币了，这样子800到1000，所以啊，来你继续讲那个我们的价钱啊，我们价钱的话就是一定位的话，因为我们有焖锅，有两个产品，一个是焖锅，还有一个烧烤。所以我们给它配合哦，大概的话，如果你单单吃焖锅啊，或者是配一点烧烤，均价一个人大概20多块、30块马币都可以，大概是200到300台币。所以它算下来吃是普通的可以接受啦，可能会跟本地差不多，或者是贵一点罢了。其实真的还蛮便宜的啊，即使是在台湾看起来感觉也是很便宜，所以。所以这个口味也在马来西亚这边比较没有吧？这个你们做的这个焖锅，所以现在目前的焖锅应该是只有我们有做，其他的就是之前有来过中国的，有来过比较大的公司，他们过来做，可是还在也是很好的位置，他们是在跑威廉，OK， 这边讲就是吉隆坡最好的商场是跑威廉啊，但是就相当于台湾的。星光三月ATD4分那种很就是很 AA 等级的那种商场这样子。他们过来是开那种商场，他生意开始也是不错了，可是也是应该是遇到疫情哦，然后就过后是关掉了。现在目前的话好像只有我们有在做这个产品。了解。好，大概大家对你们的产品哦，这个或者是价格啊，这些大概有一定的了解哈，然后也知道说马来西亚现在的疫情应该是相对比较稳定哦，所以现在可以开始来努力做一些冲刺了这样哦，反而是现在台湾现在反而就是比较危险这样，是啊，就是你们已经感觉你们已经度过风暴了哈，我们现在正在风暴当中这样。好，所以你们可以说一下，就是说，哎，那既然两家店开起来好像感觉也还不错。那这个目前有遇到什么样的问题可以提出来，我们可以来聊一下这样。目前我们遇到问题啦，就是 OK， 就是我们在开了第二间的时候，那个第一间的生意下滑到很沟底，就差不多跌掉一个40%。然后原本的话我们开第一间，因为在马来西亚这边我们是有卖猪肉的，那么穆斯林就是很大一部分的马来人，他们是吃不到，不可以进来的，那我们做不到他们市场了，只可以做当地华人的市场。然后我们开在的这个城市呢，就中国人又比较少，所以也没有达到中国人市场，我们就是打马来西亚华人的市场。那么就是在整个我们这个城市啊，它不会像吉隆坡这样比较多外地人口的地方。那么我们的就是讲华人的人数就会很少。我们开第一间的时候是不错啊，就一间店嘛，他们会在其他的区特地跑过来吃。但是我们开在比较好的区的第二间，那么第一间就下滑到很沟里，很多的住在那个第二间店的那个区的人全部在那边吃了。所以第二间店的生意还不错，但是第一间店的生意就变差了这样。就是大概打个比方啊，就是假如说以前第二间店还没有开的时候，我们第一间店大概一个月能大概做70万台币，一个月。不 ，after 它开完了，人就大概只有不到40多，好，我大概了解哈。但是所以你们会这个想知道说，第一家店怎么样可以让他的生意回来？这样哈，好，其实你们的这个归因啊，我不知道这个归因是对的还是不对的。这样就是说这个归因是你们想象，这样就是说因为你新开了一间店，所以大家跑去，很多本来要跑到第一间店的他直接去第二间店消费，这样这个是有可能啦。但是以我们自己有辅导过一些餐厅的案子啊，我觉得这个几率有可能，但是比例上不一定会那么高，
这样。就是我不知道你们是不是有 做过很正式的统计，有统计过你刚刚说的这个是不是真的是这个原因。这样就是说我们一般会做几件事啊，就是说会去做一个会员机制，或者是做一个意见调查，去了解我们的客人他到底是新会员、老会员，然后他来过几次，他为什么这个今天来我们这间店，他是什么原因，这样，如果啦，你都有做这个调查，然后你发现说，这个第二间店的会员有很多的确是先去过第一间，后来他就跑第二间来，他就没有再回去第一间了，那我觉得你刚刚说的东西比较成立，这样，如果你没有做这个调查的话呢，他就可能比较是一个感觉性，你会觉得说第二间店生意很好，那第一间店刚好在第二间店开的时候生意就变差了，所以你很容易会有这样子一个想象，这样，但是是不是真的是这个原因，我觉得第一个你们是必须要先去厘清这一点。我们确实是有做那个会员，就是讲一单新的顾客来，我们会有做一个就是我们的会员制度啦，所以我们的会员制度就是讲新的顾客过来，我们会 key in， 就是电脑里面会放入他的名字啊，还有电话，他每一次来的话，他有一个消费的话就是有一个分数，他过后可以用这个分数来换我们免费的食物，所以我们才有看到那个后台的数据啊，大概是有一个 50% 这样的，所以两边的会员是互通的，就对。互通的，我们全部是用一个system， 一个系统啦，一个系统连在一起的，所以两边都可以看到那个数据。所以你的确是有看到的，就是到第二间店去消费的很多其实就会是老会员，旧的会员，他们已经有消费过了，已经是会员了。好，那如果我们这个从会员的资料上面看起来的确是这样的话，那我们就要跳到下一个问题，就是说，那表示你第一间店开在那边的时候，你并没有吸引到你刚刚说的这个左邻右舍附近的这些客户的客源嘛？就是还不够多啦，这样他可能有，但是还不够多，所以导致说，比较远的来，他可以 cover 掉这个收入，但是当你发现第二间店，这个新客人他们或者是这些老客人他们都去第二间店的时候，那你的左邻右舍这些客人他又不足以支撑，那我们就要去想要怎么解决这件事情。那解决这件事情呢，就会从几个方向。第一个方向就是这边到底像你刚刚说的，因为马来西亚情况比较特别就是可能华人比较对这个餐会有兴趣，那这附近的华人的人数是不是足够支撑这个市场你可能要去想这件事情，这是第一种可能性，这样就是说如果他真的天生他就是不够了，那你这个点你可能都还是要再考虑一下，是不是还要再继续在这个点，这是一个可能性。那第二个就是说会不会其实附近左邻右舍还有很多人他是这个根本就不知道有这间店，这个比例大概有多少，就是说你到底还有多少潜在的客户是可以值得去开发的，有没有办法知道做到这件事情，譬如说可以去有办法去你们附近有像台湾有什么里长啊邻长啊这种地方就是可以去跟他们多多的做一些互动交流，然后在那边去做一些邻里之间的曝光，这样因为你们应该不可能是还是用旧的方法去塞传单吧台湾还是有一些就是会在信箱塞传单嘛，然后上面就会有一些折价券啦，大家过来或者在街头发这个传单，这个是传统的方法啦，就是说你们那边也是有这种方法就对，就是说第二个就是说怎么样让你的这个原本的左邻右舍可能方圆五公里之内的人这个是不是都开发完了这件事情，你就必须要想办法去知道这件事情万一真的大家都知道了，可是他们就是会来的都已经会来，他还是不足以支撑这间店的时候，那你就要去想就是我刚刚讲的，要么就是你这间店的位置是不是要调整，但是这个是一个大工程啦，因为才开没多久但是长痛不如短痛，对不对？你如果都已经知道说这边它是不足以这个腹地它不足以支撑到这个
这个市场。我说台湾不会有这个情况，哦，因为台湾没有分什么各个不同国籍的人，只要你这个特色料理做得够好，哦，其实大家都会去吃啊，哦。那你们那边可能有这个比较特别的情况，就是你刚刚说的，欸，其实他们就不会吃猪肉的就根本就不会进来这样，所以你天生就是有一些限制。好，那你就可以想，可能要再想另外一个事情，就是说要么就是我们刚刚说的，你地方是不是要换，第二个是你的菜色是不是要做调整这样，哦，当然你们现在的主要菜色可能是就是刚刚说的火锅跟烧烤两种，哦，那即使是这样，你有没有办法让总店，哦，我们说一店跟二店好，一店跟二店的东西是有变化是有差异的，哦，让大家，欸，偶尔二店的消费的人也会跑去一店这样，哦，或者是一店跟二店的场地他可能面对的族群会不一样，哦，我举一个例子，哦，我们有一个客户他也是餐厅，他也是有两间店、哦，在不同的位置这样，哦，那其中有一间店呢，他就是比较适合可以拿来做那个，它的场地比较开阔一点，可以适合开一些什么，办一些同事聚会啊、同学会啊、哦、聚餐啊，就它可以包场地，甚至白天的时候你可以在那边租一个场地，可以这个直接做个商务聚会。哦，我请教一下，是那个卖火锅的蒙古那个？对对对，草原风。哦，对对对，它就是有一个店在士林那边。是比较偏向这样的味道，它是一个通透的地方，然后在永康街那边的就是比较像是你们的到一个热门地段的，啊，那边的不一样，那边就是商务人士的族群居多这样，所以它的包括它的菜色餐点，哦，它都会做一点区隔，哦，就是说当然对一般只是去吃火锅的人来说可能两边都没有差，但是呢它这个如果你今天是特别想约比较多人一起去的，像我们今年尾牙我们就是办在他的士林店这样，哦，他一次就可以有30个人的空间，就蛮好，就是他去主打的一个诉求就不一样这样，哦，就是说如果你不能够在菜色上面有一些区隔，那你就要去打的诉求不一样，就是我们这边，所以我不知道你们两家餐厅的如果全部都长得一样，哦，这个里面长得也一样，菜色长得也一样的话，那就真的只能看那个附近可以来吃的人有多少这样，哦，那如果你又不想搬地方，那就是像我刚刚说你可不可以在菜色方面做一些区隔，哦，说不定这边就是只有一些菜是只有在一店这边才吃得到，哦，偶尔鼓励，但是有没有意义呢？我觉得意义不是很大，因为你把二店的人导到一店去，那全部加起来不是一样吗？对不对？除非你因为二店的导到一店去，然后二店的人还是一样多，哦，但是不会有这种情况啊。对，我如果在二店吃的好好的，为什么要特别跑去一店去吃？然后二店又有别人来吃，就是不会这样的。所以只会有一个情况，就是说，要么就是一店收换到别的地方去，哦，然后或者是你的内容有点不太一样，或者是你的诉求不一样，哦。然后这个，然后二店就还是维持，让他的生意越来越好。这样，我觉得可以去思考一下这个了。对啊，哦，因为我对你两间餐厅里面的这个就有点不太一样。这样，哦，那你也必须，因为你们有在做会员机制，我觉得这个非常非常的好。哦，然后就是一直要去做这个调查，看你的一店就是旧的那间店的。新客的比例有多少，哦，如果你发现你的新客比例啊，哦，就是越来越少的话，那就可能就是看你附近是不是，因为火锅这种东西，尤其是你们比较是有特色一点的火锅，就是这种火锅不是像一般的刷刷锅，一般刷刷锅我可能可以每个礼拜都吃一两次这样，你们的火锅是不是我一个月才会想吃一次，或者两三个月才吃一次，那可能这附近的这种回访的客人啊，他的这个多久周期会来一次，就是你可以其实去算一下你大概你的客源会有多少的人客数足不足以支撑你做下去，哦，你因为反正也才开2年嘛，哦，所以这件事情我觉得是还可以去思考的，
哦，因为我不知道你们的整个装潢啊这些费用花了多少钱，这样哦。但是就是有时候，就是长痛不如短痛。我刚刚说，如果你整个全部看完了之后，就是发现这边真的不容易，不容易支撑那么多的量的时候，哦，那你有没有不想开发新的东西，哦，或者是你也没有办法做一个新的诉求把大家找来，那你就是要转。要换地方，好不好？这是我自己的建议啦，因为我没有真的去过你们餐厅哦，所以这个只能从你给我的资料里面去给一下这样的建议哈。对啊，因为这个情况真的是比较少见，这样，哎，因为我不知道两个点的地方是差很远嘛。啊，刚才其实驾车的话，10分钟到15分钟。哦，对，那还有另外一个角度啦。另外一个角度，如果其实10分钟到15分钟没有很远，还有另外一个可能性，就是你们如果可以把你们品牌知名度做得更好、更大，哦，那就会变成是二店是你们的这个核心的大家优先去的地方。但是当二店客满的时候，就把大家转到一店去，这样，哦，因为才10分钟、15分钟嘛，哦，那大家来定位的时候，你就跟他说，哎，我们二店已经满，你要不要到我们一店去？哦，如果你愿意去一店的话，哦，那边一店有一点不一样的优惠折扣好康，哦，那我们现在在一店做促销，哦，鼓励大家去一店订，这样，哦，这也是一种方法，但是前提是你的量要够大，哦，如果二店都做不满了，那就不用说一店，嗯，这样了解吧。之前有做过，好像啊，一到拜五、拜六、礼拜这三天的话，一到晚上没有位啊。因为一店有它的优势嘛，就是它有包厢，那么它的厢房会比较大间，然后两间可以打开的，那么很多我就会推顾客过去那边，因为他没有booking 的话，就没有预约的话来啊，我们没有位坐，我们就会推过去给他推过去一店那边。那么其实老师刚刚讲到，就是讲我们一店跟二店，其实装潢啊，就包括菜单所有的东西，我们都是做一样的，因为我们有一个计划，就是这个东西比较，我们要做一个中央厨房，那么中央厨房出来的话，就可以保证我们一点店的食品吃的品质是一样的，味道是一样的。那么我们今年的计划是想再开多一间，就打去吉隆坡的市场，打去吉隆坡的市场，首都那边的市场它会比较大一点。那么如果吉隆坡的市场我们第三间达到不错啊，我们就是会啊想卖加盟，这样啊做加盟店。嗯，所以加盟店的话我们是可以去的，就是有中央厨房，然后所有东西准备好啊，我们也有就是所有的想讲研发的东西都是我们总部去做，这样的话就可以把这盘生意扩大。嗯嗯，了解啊，这个很多人都是会有想做这个连锁加盟，哦，所以刚刚讲的这个重点还是没有错的，就是你的品牌知名度还是要再往上提升，这样，哦，就是说大家越多人知道，越多人来，那你二店消化不完的，就真的是可以鼓励他们到一店去，哦，就是用这种方法，包括他在定位的时候，如果你的菜色全部都一样的话，哦，你就是多用这样的方法，甚至你就鼓励大家。哦，因为你们的餐厅等到你们很红的时候一定都是要先定位的。他在定位的那个时候你就可以鼓励他们去一店。就可以不用这个全部都是挤在二店。这样。那你可以在如果在菜色上面有变化，你就在一店的服务上面做一些变化。这样。哦，像你刚刚说的包厢这是其中之一嘛。哦，或者是一店他可以给大家譬如说他的这个停车免费啊，哦，我不知道，哦，或者是说他有些时候其他的一些生日好康优惠啊，或者他会多送一个点心啊，就是说这种一些小小的地方鼓励大家，对有些人来说可能真的多开个10分钟、15分钟没差，哦，就鼓励大家去一店，这样我觉得是 OK 的啦，哦，如果你发现你没有办法鼓励大家应该说你这样子的方法都还没有办法塞足够的人到一店去的话，那就是我们整体的知名度还不够，你就是整体的量你还没有办法愿意来订的定位的量没有达到两家店的这个人数，我们就还有
努力进步的空间，这样，这样，好不好？这是我的一个小建议。你虽然菜色不能够改变啊，但是你还是可以在一些小服务上面做一些不同的，譬如说，欸，因为一店有包厢制，你就说鼓励，就是比较多人一起来订的时候，就通通都鼓励大家去一店这样，对啊，哦，就是一店我们哦随便举例啦，哦，那个这个十人同行一人免费这样的活动，只有在一店有，二店没有这样，哦，那你人多定位就是去一店这样，对啊，哎，你就让大家慢慢有一个区隔，哦，我们要聚会，很多人就去一店，哦，然后如果说是两个人突然想来吃，就到二店这样。哦，那这边可以顺便去逛一些别的东西，因为它在市中心之类，这样，哦，好不好？这个也是我的一个建议啦。哦，然后如果你们有用会员机制的话，我也可以顺便问一下，你们的会员除了有记录他的这个消费资料以外，你们后续有做什么行销吗？针对会员，后续的话，就是因为也是疫情嘛，所以我们有做过一次，就是我们会啊，看后面的数据哦，看他们在我们店有消费多少，然后啊，我们会 call 就是打回给那个顾客，叫他们回来用那个积分来兑换我们的食物咯，来兑换我们的食物。我们有做过一轮这样，一个一个打电话。对，就是一个一个打了。哦，这个 也太辛苦了吧？会员 好歹也好几百个人吧，上千人都有可能这样。这怎么一个一个打电话？对啊，哎，所以没有那个老师，马来西亚没有像我知道马来西亚不用 LINE 啦，但是那个 WhatsApp 有像这种 LINE 一样的这种工具吗？有，就是可以这种群发的啊，这种有没有？有，因为我们周末会一个一个打电话，就是因为不是全部要打嘛，我们只是看后面的数据，就是讲他有够我们的要求，所以我们才会打啊，大概有也是有上百啦，有上百，就是第一年的话，第一间店的时候，我们就是啊上百个会员，现在有几千，有一到两千个了至少。嗯，好，所以是有挑选过的，就对啊，对，对啊，那其实像这种，如果你们真的以后还要再做像这样的会员的促销的时候，也可以鼓励他们到一店，这样就是用一些我刚刚说的好康折扣策略，什么样子的一些方法，就鼓励他们到一店去。既然吃的东西都一样，一店二店其实没差，对不对？哦，所以可以想一下哈，哦，这样好。那我觉得这个会员的经营其实还蛮重要的。就是餐饮业哦，你们有注意这件事情，我觉得是很好，因为其实而且你们才刚成立餐厅，才成立一两年时间嘛，哦，所以你一开始就做这件事情是非常好，但是可能之后要想更有效率的方法，哦，就是不是打电话，也还有其他的可以做，尤其你们也有做累积点数嘛，哦，所以可以从他们的消费资料、消费记录里面，哦，然后消费金额里面，哦，可以做后续的可以。来做很多的整理，尤其是一些比较 VIP 的客人，哦，你们务必要从这边来多做一些后续的一些行销。譬如说我们在做餐厅业的时候，最重要的一个行销关键就是口碑，有口碑，等一下我们可能会聊到，哦，就是你们有在问说，欸，是不是要找一些网红，哦，马来西亚应该有一些 KOL， 有一些网红 YouTuber 这种，哦，其实这种当然也很好，但是你有一些老客人的他们的一些回馈，他们愿意帮你们多做一些分享，我觉得这个帮助也非常非常的大，哦，马来西亚应该也是会看 Google 评论的吧，还是你们看是别的？会，对啊，那你们 Google 评论做的怎么样？嗯，你觉得有做吗？还是自然发生这样？那个 review 啊，那个我没有太过啊，没有什么我们因为我上完这个课程，我会，我们其实因为我刚刚才回到我这边来了，说，就是来了meeting，就是我们的 purpose 就是我们要把整个 market structure 改掉，就打比方，你说刚刚老师讲那个，我其实刚想讲的 member system 啊，我的 member system 哦，因为我知道上老师的课程你有讲一些可以，
假如说啊，打个比方啊，可能生日啊，或是他的客户回流周期啊，因为我们在算嘛，就是说可能他两三个月没有来，我们可以出一点什么 SS 给他，是，没错没错，对，那给他说，哎，可能你如果这个你越来的话，就假如三个月没有来嘛，下个月你又来的话，可以送你可能打比方，可以送你两只烧烤啊，或是送你几只，对，会让你过来，然后你的生日过来，你的 point 可以做两倍的大包好上去来，或是其他的一些promotion 出来了，所以我们其实是有因为上网老师可能比较吸收蛮多，所以我们是有打算把那个 system 再 upgrade 一次这样子。好，就是你们是要这样想哦，就是说以前的想法是生意不好的时候才来办活动，对对对，哦，但是从现在开始啊，尤其是你们一个刚新成立的一个品牌，我会建议你们哦，就是每个月都可以办活动，只是可以，你可以办不同的目的的活动，不同策略，看现在的什么季节快到，哦，有什么样的一个流行，你们都可以办不同的活动，去不断的鼓励大家每个月都有回来的一个理由，这样，我觉得还蛮好的。然后要把这个活动资讯传到这个消费者的手里，就是我们要更积极的这个主动出击啦，哦，让你的老会员知道说，哎，这个那个又有新活动，我们这个月又可以再去吃一次，这样哦，我觉得这个其实还蛮好的。那你们有新菜色，应该也会偶尔会研发新菜色，也都是要告诉这个你们的这个会员哦。只是如果你没有其他的机制的话，至少你的粉丝专页要做吧，这样啊。还有这个你们没有问啦，但是这个之前我有问哦，就是你们官网还在制作中嘛。哦，这个其实还蛮重要，欸，应该要官网赶快把它做起来，好不好？哦，因为这个粉丝 FB 当然很好，有些公司就只有 FB 而已，哦，但是如果我看到你们官网上面有很多的很漂亮的菜单介绍，哦，这个客户来过的一些口碑回馈，哦，review 这些，哦，他都会对来过来这边会有很大的帮助，尤其你们将来要做连锁品牌，是不是这个官网是绝对要做的，绝对要做，做得越看起来越正式越漂亮，哦，然后这个大家来的意愿就会 越高，这样，哦，甚至你的收费都可以越来越调涨，就是你们还是可以，因为刚听起来你们的价位是比较偏中低价位，这样，哦，说不定将来你们都可以有中低价位也有，然后可能还会有一个副品牌，或者是你们有一些商品，有一些套餐是比较偏高价位，哦，这个都是有可能，都是有可能，哦，对，就是但是你们要把这个老会员掌握住，然后你们的官网要赶快把它做起来，哦，让大家在搜寻的时候可以找到，不是只找到你们的这个 FB 而已，这样，哦，我找到有一个有官网的，一个没有官网的这个餐厅，我会觉得没有官网这个餐厅可能比较不正式，比较 official 的感觉，对，对对，差了很多，对啊。那你说，哎，有 FB 不就好了吗？但是你光点进你们的粉丝专页去看的时候，你就会发现粉丝专页是看不出东西来，对不对？我们光像我现在点进你们的粉丝专页看到的刊头，哦，就是一个这个老北京的这个介绍，哦，然后下面可能我要找菜单，我可能要这个不知道卷到哪边去才找到你们的菜单，相簿里面有一些特地去，对，然后你们最近有什么新的服务，新的菜色，或者过去有什么客户的口碑，你的粉丝专页上是完全看不到的，可能要一直卷啦，才会在某些地方看到，但是官网不一样，官网你都可以把这个东西很有系统的放在你的官网上面，哦，所以我觉得官网是这个不需要拖就可以把它完成，哦，就一两个月之内就把它建起来。哎，哦，老师，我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如果因为我们这个上课上到讲到，因为你问我们说星巴克啊、Starbucks 啊，或是 McDonald 有没有做 SEO？ 对，那如果像我们过后比赛做完了，啊，人我们有需要特地去做 SEO 呢，还是说就是火锅这个名字啊？你们不需要委托别人做，你们自己做就可以。因为你有上过课嘛，就是我们要特别注意一些网站的关键字，你要去找一下马来西亚他们会搜寻什么字，哦，对，欸，这个可能跟台湾不太一样，
那个工具好像马来西亚应该也是可以用，你试试看，就是查看马来西亚他们搜寻什么字比较多，那可能是简体的，哦，就查看，欸，他可能会除了找火锅还会找什么，然后这些比较重要的字你在做网站的时候就把它埋入你们的网站里面，欸，那这个就是自己去做，然后多放一些内容，多放一些内容，然后图片也要有，但是文字的内容也要有，让大家在搜寻这些什么这个好吃料理啊，同事聚餐啊，哦，或者是像什么像台湾，诶，马来西亚有母亲节吗？哦，像台湾母亲节快到了，有、哦，母亲节快到了，我们就会在网，如果你有官网，你就可以在官网里面置入很多的字，叫做母亲节空格，哦，那个这个什么这个餐厅，或者是母亲节空格火锅，这样餐厅啦，这个应该是比较重要，让大家就是他这个是要一直换，然后母亲节过了，可能就情人节快到，哦，端午节啦，哦，端午节可以不要吃粽子啊，可以来吃火锅吃烧烤，就是这些东西都是一直在变，但是你没有一个官网，这个都不用讲，都不用讲，因为还是有很多人是搜寻的时候找来的，是搜寻找来，因为我们毕竟还不是那么知名的品牌，所以搜寻找进来还是会有一定的量，哦哦，但他找进来看到很正式，哦，甚至啊，我们在 Google Map 上面找的 Google Map 也可以连回你的官网，嗯，哦，所以他看到，欸，这个是有官网，官网上面的介绍，哦，又很正式，会加强他想要来的动力，哦，那 Google 的这个刚刚讲的 review 这个评论非常非常非常的重要，嗯，哦，然后就请现在一定要多多的在意这件事情。我们已经有开始就是会有上完课程，我们对对，就是说每一个来的客人，然后要严格的鼓励要求他们做这件事情，要上传照片，写好的 review。这样，这个会有助于你们搜寻排在前面，哦，会帮助很大，帮助很大，欸，像你刚刚说的伊甸啊，说不定有很多附近的人中午不知道吃什么，上网搜寻一下，或者晚上要请朋友吃饭不知道找哪边，就会在 Google Map 上面找，哦，再过个几个月，如果观光这个恢复了，开始有外国人来了，外国人更会用 Google Review， 因为他更不知道去吃什么东西，他一定会在上网查的，你看到，欸，这个是当地人都打五颗星，都说很好的餐厅，就是你要提早布局这些事情，这样，哦，就是等到那个开放的时候，哦，更好，这样，哦，好不好意思，我一直那个打岔，你们还有原本要问的问题，这样，对，我们收获很多啊，收获很多，老师，欸，可以，没关系，你们可以再问原本要问的问题。第二个问题是促销折扣的。要这个吗？你教的，助教教。就是我想问一下，可能我们会一直做这些营销活动嘛？对，做营销活动。那么我们做可能出一个配套出来，就是讲可能原价是150块，嗯，你在我店里面是150块，那么我们会出一个特别的配套。那么这个配套可能扣下扣到完大概120块啊，120块、130块。那么这个主，我想知道，就是我这个主流配套，我是推一个比较新的产品，比较冷门的产品，还是要放入就是我们的热门？因为热门的产品大家都会来吃嘛，我们旧的顾客已经是会员了，他们已经每一次来就是点这一样的产品，点一样的产品。那么我们一定会有一些也是不错的产品，那么可是很少顾客会点，可能是因为我们原所以我们打断一下，就是可以打比方，可以打比方，我们什么卖最好，什么卖的你要推什么冷门的，所以这样听懂没听？对啊，顺便宣传一下。比如讲这个焖锅呢，焖锅的产品，我们就是有三个肉类的锅是卖到最好的，那么就是一个是鸡肉还有一个是排骨，还有一个就是五花肉。这三个是卖到 top three 的哦，就是每次顾客都是来吃这个，然后再剩下呢，可能就是会点那个海鲜锅。可是我们现在有做出一个新的锅，就是鸡翅膀啦，它是用鸡中翅，
那个呢，在中国是卖到最好的产品啊，他们在中国那边卖到最好的产品。可是，在马来西亚，我们是后面比较才出的这个产品嘛，那么顾客很少会点这个产品。可是我们觉得是不错啦，因为它的味道啊，各个方面做出来的都是不错了。嗯，只是很少有顾客会order这个产品。嗯，那你觉得跟那个你们的民情没有关系哈？有没有说马来西亚不爱吃鸡翅这件事情？应该没有吧？不会啊，因为鸡翅不错哦，就是蛮多人喜欢。好啊，因为我不懂哦，我不知道是不是那个当地的那个在这个国家会吃的东西，在另外一个国家不一定哈。好，假设不是鸡翅的问题啊哈，就是以你刚刚这个问题来说的话，我自己的建议哦，我是比较不建议用这个冷门菜然后当赠品哦，或是给折扣这样哦，因为呢，这个反而会让大家觉得说这个东西是不是不好吃这样，才能拿出来当赠品这样，就是你知道吗？送的东西大家反而就是会有点嫌弃这样。哦，所以我觉得既然它的东西本来是不错的，哦，我觉得可能要用其他的方法来鼓励大家吃吃看。你可以给大家一些体验尝鲜价，我觉得这可以。比如说我们现在，哦，假设五月我们这个新产品上市的前面两个月，哦，或者前面一个月，哦，它有一个比较好的折扣优惠，哦，原价可能要300块，我是乱讲啦，现在只要那个199之类的，哦，就是你可以用这种体验尝鲜的方法，哦，但是它不可以是一个常态这样，更不可以拿来当赠品这样，因为赠品会让大家觉得它是不是不好，就是不够好了才会拿出来当赠品。那如果你真的只是希望大家先体验一下，你也可以直接就是那个啊，直接就是请他们吃，而不是他做了什么东西用这个来送这样，哦，就是说这是我们新推出的一个这个招待大家，就是他是就是我因为有一个很不错的好东西想要特别的请你吃，跟他是拿出来当作是免费赠送的那个感觉有一点点不太一样，哦，所以可能这边可以去拿捏一下这样。那我觉得如果你是要用要针对促销的角度来送赠品的话，我是建议可以用一些食物以外的，就是那个主菜以外的别的东西，哦，我不知道你们是不是平常就有在送这些，比如说饮料啊，哦，酒啊，哦，或者是点心啊，这种就是比较是主菜以外的东西，因为台湾比较多是送这些东西，哦，就是比较不会用菜的折扣或者是当赠品来送这些东西这样。对，哦，就是你们其他这些会送吗？哦，然后你可以有几个不同的选择啦，哦，给大家去做一些选择，然后你的这个折扣的优惠的一个时机，哦，或是什么时候送，我觉得这个也还蛮重要，哦，就是你会找一个理由来送，还是像台湾最常做的就是生日的时候，哦，会有一些生日的一些优惠折扣，或者是人比较多的时候会有一些人多的折扣优惠，哦，我不知道你们是怎么来运作这件事情，哦，可能可以先说看你们的一些做法，目前的做法这样。目前做法是什么？我目前其实很多顾客会问我们，就是讲生日的话会没有折，会不会有折扣？那我们也没有想出来一个统一的，就是有一个什么折扣啊，是送菜品啊，是送什么？那么我们就跟顾客讲没有，就这一些，我们只是做了一个，就是现在目前其实我们有在做的，就是我们有定出来，整这一年的 planning。计划每一个月我们会做出来一个特别的活动，可能这一个月我们跑着的就是有一个我们的产品啊，那个肉松腐竹，就是原价可能10块钱，现在只是这个月了，如果你消费够100块，你就可以一半价用5块钱买多一盘。下个月的话我们可能会做另外一个，就是虾，就是那个老虎虾啊，会也是减半价。然后这一年里面的计划，其实每一个月我们会上一个新的特别的优惠活动啊，
然后我们会有做出一个图片，那么图片放在桌子上面有一个可以展示版，每一个桌子上面都可以看到的。我们今年的话就是其实去有就是算下来是有比去年有做出来一点升级，有点进步，起码是有这些计划每个月要怎样去走，然后我们要达到什么目标。那我们中秋节的时候，我们去年我们有就是联络厂家，我们一起去做出来一个我们的月饼。那么去年还卖不错嘛，今年我们还会继续做一些产品了。所以刚刚说除了那个每个月会有一些产品的特价优惠以外，所以像生日跟人多的话是没有什么特别的一些促销。我还没有做促销。就是多人的话也没有。多人的话我们也是没有做促销，就是好像等位的那些确实是没有做，因为我们现在也是遇到很大的问题，就是我们的人手不够。人手不够。就是不够，因为这边客人也不够，人手也不够。对，客人是有时候住餐厅你也懂，就是有时候一来就是一群的来，我知道。对，然后在冷门时段可能就都没有人了，这样。对，就是人很难请啊。坦白讲，就是我不知道台湾是不是也 face 到这个。是啊，是啊，是啊，也很辛苦啊。对啊，好的人不好找，要培养也不容易，这样都是啊。就是所以。我们先撇开你们人手够不够的问题啦。假设你们都够的话，就是刚刚说的那些，我觉得都还是可以做，就是你每个月的有一些特别产品的促销，但是也可以有一些比较常态性的，就是台湾很多餐厅也都会这样做了，就是刚刚说的这种，就是几个人以上，因为你们的火锅跟烧烤比较多都是多人共同来享受的，这样。所以我觉得他可以，你可以想想看，是不是在这方面可以有一些多鼓励大家一次来很多人这样。你可以说四个人同行，一个人可能就半价。或者是生日的话，生日再加上几个人来，五个人来的话，然后你就算在价格上没有折扣，你可以给他别的东西。可以给他别的东西。譬如说像台湾比较常见的。生日可能会有一个准备一个小蛋糕，或者是给他一个小点心，这个点心是这个寿星才有，这样，就是都可以去想，让他觉得说，我真的好像来这边过生日是一个不错的选择，这样，如果马来西亚很多餐厅并没有做这样的事情的话，那你更值得做这件事情，这样，那台湾是因为已经做到烂了。几乎每一间餐厅都会有这种生日折扣，所以大家都会去选。这个像如果你去台湾的王品也算是一个比较贵的餐厅，在台湾中级啦，中高级的每一间王品的每一间它都一定有生日优惠折扣，所以你进去看几乎每一个进去都是去庆祝，不是庆生就是庆祝母亲节，就是庆祝情人节，就是大家都是因为要庆祝什么去的。所以其实这个还蛮重要。它因为它是一个常态性的，所以大家就会久而久之呢就会在脑海里会有一个印象。当我生日的时候，当我庆祝什么的时候，我就要选这间店去吃这样。我觉得这个是可以慢慢的让大家养成这样的一个习惯。这样。可以去想一下啦，但就是不一定非得是价格的优惠。像台湾还有一些像刚刚那个马丁知道那个草原风火锅店，他生日来也是会大家会帮你唱生日快乐歌这样。就是会有一些其他的这个小的惊喜啦，惊 surprise 这样。就是即使价格差不多，可是大家还是会觉得很有趣。也是可以朝这些方向去想，这样。当然，在你人手足够的情况下，这样。那个人多的折扣优惠，我觉得这个也是真的可以想。因为你们毕竟就是很多人会一起去吃的店，这样。可以想一下，这样。然后刚刚那个新菜色啊，回到刚刚最前面那个，就是新菜色，我是鼓励你们，就是不要用那种送的方法，这样。
你可以请招待大家在现场吃这样，而不是好像一个可有可无的东西让大家带回去这样。对啊，哎，我觉得可以想一下，或者是你就把它promote成像刚刚说的啊，生日寿星来，我们就招待你现在一个非常贵、非常好吃的一个鸡翅锅，嗯，对啊，只有寿星来才有，哦之类的，就是反而让大家觉得说这个东西是很珍贵的，这样，哦，都可以去思考一下，这样，哦，好，所以还有其他的问题，OK， so， 我们想问一下，就是因为我们都知道吗？在台湾做 FMB 啊，都是竞争的非常非常的厉害啊。本门生跟夏波也是不也是也是很厉害啊。所以我们想请教一下老师，有没有比较有没有给我们一个 reference， 做台湾哪一个品牌做火锅或是做烧烤的，他做的 FB 的 pages 是做的非常可以做，我们给我们做个参考，以后就是我们可以去看一下人家怎么做的，有个标杆这样子啊，类似有吗？我觉得。其实标杆并不是非常的多啦齁。餐饮这一行齁，因为据我了解就是餐厅的利润通常都没有很高。然后他们要愿意来好好的花时间做行销，因为老板也很忙齁，其实真的没有想象中那么容易齁。然后像这种social media 做得好的不多齁。那我现在这个内举不避亲啊，唯一可以推荐你的就是草原风蒙古火锅，哦，请你直接上他们的粉丝专页去看一下，哦，你光看他们这几个月，因为我们过去有经营过很长一段时间，然后中间有断了好几年，断了四五年，然后今年又开始重新帮他们经营，今年，所以你光看他们今年的贴文，哦，然后再对照你们自己的粉丝专页，你就会看到非常大的一个对比。看到一个非常大的对比，什么对比呢？哈，哦，这个我也是可以给你们一些建议的了，哈，哦，就是我至少以那个马丁贴给我的那个粉丝专页，你们现在有就一个吗？还是不止一个？暂时一个，因为我这次回来就会，哦，会没有影响。OK， 所以主要就是那一个嘛，哈，哦，好，就是第一个，我觉得你的人数啊还不够多，哦，你可以花一点广告费，不用花很多，可能就台币。这个几千块到一万块，至少再增加个一两千个粉丝，哦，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你会发现你的发文啊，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之前有你们说有这个行销公司，哦，现在比较没有，所以你们现在发文就是比较可能有一搭没有一搭的，哦，就是偶尔会发一些节庆的一些内容，哦，它比较看不出来你们的行销这个经营的策略。哦，就是说你的发文没有一致的一个风格，它的设计上面可能也比较阳春一点，嗯，这样，哎，还是说马来西亚比较喜欢这样的风格，我也不晓得，哦，因为有时候那个感觉不太一样，这样哦，就是因为真的像大陆人他们喜欢的设计风格跟台湾的就差很多，这样，哦，所以还是要不同的民情啦，这样，我不知道是不是。马来西亚喜欢这样，但是至少我目前看到的这个我们的这个焖锅的这个粉丝专页的上面的设计，有些照片还可以，但是大部分的它就没有一个一致性，哦，然后它看起来那个图啊，不像是重新设计过，不像是重新设计过，哦，你们只要点进草原风蒙古火锅的粉丝专页，就会知道我在说什么。它的每一则贴文，我们都是先想好。这个贴文的主轴内容给老板看过，我们回来设计文章，然后设计图片，图片也给他们看过，这样，哦，所以每一则的图片图文都是看起来都是设计过。我们也在他的粉丝专页上办了很多的小活动，而且这个活动一定都是虚实整合的，哦，就是希望把客人导引回店里面，哦，不管是母亲节啊什么节的，我们通通都有办活动，最近跟疫情相关的也一直都在做，哦，所以贴文更新是很频繁的，一个礼拜至少会更新两到三折，这样，哦，那我看你们的更新就比较不固定，这样，哦，可能有时候一个月一两折，有时候没有贴，这样，哦，所以贴文的频率，贴文的内容的一致性，然后今天我在发的
这个写文的语气，是不是都是固定的有一个角色？像我们上课有讲过嘛，就是说我们的这个粉丝专页上面是不是比较有一个人味的角色？像草原风猛火锅，可能他们的老板大韩跟公主就是一个会跟大家做互动的一个角色。诶，那这个老北京焖锅的会不会有这么一个角色呢？比如说就是这个 Loki 本人，还是说你们要去发想一个人物角色啊、哦，让这个角色在网络上跟大家互动啊、哦，也可以。就是目前看起来就是比较也少了一点这种人味，嗯啊、哦，看起来就是上面只是贴广告而已。哦，就是我们不能把 FB 当作是一个布告栏，它是一个你们现在连官网也没有嘛，所以它就是一个很重要你们的一个营销的一个平台。嗯啊、嗯哦，一个礼拜要发几折，要发什么内容，全部都应该是要有一些策略规划，这样好不好？这是我给你们的一个建议啦。那现在的这个可以做的行销工具非常非常多，我相信马来西亚除了 LINE 没有在用以外，FB、IG、哦、YouTube 应该也都是有在用、哦嗯嗯、所以那个 YouTube 对你们我觉得比较辛苦、哦、顶多你们就放一些你们的食物的影片介绍这些、哦、那我觉得 FB 跟 IG 还是你们现在应该要最认真经营的部分、嗯、Sorry， 一讲现在是又刚好连到下一个问题啦，就是我们问题就是会连的，因为我听到你有那个坦白讲你的 podcast 啊，我有听过好几个啦，可是最近比较忙，因为像那个火锅啊跟另外餐厅什么我也忘记了、啊、另外好像也是有另外餐厅我听过，我是有忘记了，不过印象很深刻是火锅啦，那个大韩火锅。那我想请问一下啊，因为你有推大韩火锅去可能找那种 5K to 10K 的 follower YouTuber 跟你一起就是 join 一起去介绍这个我们品牌 sorry， 但我们也是考虑做这个 channel 啊，连老师你也懂了，我们做 FMB 人手真的不够啊，坦白讲就是真的没有那么多心力去做。因为我最近是在想说，是不是毕竟现在不是刷video 时代啦，是我们是不是会 focus 在影片先去 focus 在影片会比较好呢，还是说不知道老师有什么建议这样子啊？就是对，这是两个问题哦，就是一个是到底我们要做哪一些平台，嗯，第二个就是那个要不要找这些 KOL 哦，或是网红一起来帮忙 promote 这样。嗯，我觉得影片哦，当然是现在很重要的一个平台哦，但是呢，我觉得以你们现在的能力啊，哦，要去做一些，要去持续的产出影片，有点没那么容易。草原风我会建议他这样做，是因为他们已经蛮稳定，他们店都十几年哦， oh, okay. 所以他们等于是要拓展更多的客源。Oh. 哦，他们有他们有这个条件做这件事、啊。Oh. 对你们来说，你们才是刚开始两年而已。哦，我觉得你们现在还是在一个要拓展知名度的阶段，这样，除非你们就是如果你们的时间精力有限，你只能挑选其中的一两样工作来做的时候 ，FBIG 是最重要，然后把官网建置起来 ，FBIG 要持续的更新哦，然后在上面一直贴一些好的内容，办活动，增加粉丝，光是把这件事情做好就非常非常不容易哦，所以我不会一开始就建议你们一定要去做 YouTube 哦，这个我觉得对你们来说真的比较辛苦哦，因为你可能光是想 YouTube 的素材要长期去更新，这个有点难哦，所以 FB IG 然后要固定更新，一个礼拜至少要更新两到三次哦，然后整个的贴文的这个写法要看起来是真的，你是故意要贴这个文的，不是今天刚好要宣传什么产品才贴出来，这样就算是没有东西要贴，你也是有固定的东西会跟大家分享，甚至你偶尔就可以分享一些那个客人的一些口碑啊，哦，或者是跟最近可能什么时事话题有关的一些内容都可以哈，哦，母亲节有关的都可以多发这样哈，哦。好，然后那个，所以这个 YouTube 影片，我觉得可以下一阶段，如果这阶段稳定哦，
或者是你们真的有找到人，他是可以帮你做这件事。但是我觉得刚刚说的这个网红的哦，嗯，可以持续做，但他不一定是拍影片哦。就是说，你们花最少的力气，但是呢，你们还是要找，就是每个月啊，最好还是可以找两三个人，两三个马来西亚的网红哦。他们因为我不知道马来西亚除了 YouTube、FB 以外，还会经营什么？这样 IG 这些，就是他在上面已经有一定粉丝了。就邀请他们来吃，分享他的 FB、IG、影片都可以。你不一定要 involve 进去，你就是招待他来吃，嗯，哦，那可能再给他一点钱，稍微有知名度的就要给钱，没有知名度的就请他招待他，请他的朋友一起来吃一顿，这样吃了心满意足的回去。这件事情非常的重要，啊。这个你如果每个月都可以固定找两三个人来，一年累积下来就很多哦，就可能有这个一个月三个，一年就有三十几个、四十个啊，你就网络上的口碑，你就会发现，哎，到了第二年，你的品牌知名度就会更不一样，更不一样哦。那能够免费招待他吃是最好哦，就是说如果不用再额外付钱是最好了，这样。哦，那如果真的需要付一点钱，那就是你把它当作是行销预算，这样，哦，就是你这件事情大概做个半年、一年以上哦，这个可能你要找人就会越来越容易，因为等于说很多人都越来越多人听过你们的品牌，他们就一接到邀请，可能就会愿意来吃，这样。这个感觉是有点像怎么样？这个有点像敲通稿啊。对对对对对对对啊！一定要。然后你们的店除了食物以外，是不是有一些网红可以来拍照打卡的一些东西，可以让大家可以拍？这个也要想一下，因为我没看过你们店长什么样。嗯，哦，譬如说像草原风，他们可能会让大家穿上蒙古的服装，他们会有跟客人滑蒙古拳，他们自己发明的，会有一些就是桥段，让大家在现场是除了吃以外。有办法拍照，那有些店他们可能会有一面墙，哦，或者他是有些海鲜店，哦，他的海鲜就特别大只，一送上来之后就拍起来就这个很壮观，这样你们自己要去设计一些这种拍照的点，这样，哦，大家来都一定会拍的这种，哦，自己去可以要想一下这样，哦，那这个真的会花比较多时间要去找这个人，这样，哦。对啊，因为我们是打算请个小编啊，就是 part time 的小编去帮我们去。对啊，对啊，可能还蛮重要。嗯，老师，我想问一下，就是刚刚你有讲到不要给顾客看到，就是我在我们FB 啊，或者是 Ins 上面po 出来的时候，就是要顾客看到我们是特地 po 出来，就是单单是跟我们产品有关嘛，我们是在营销这个产品。那么我们可以发一些其他的东西嘛，就是跟我们的产品没有关系的，可能就是其他 YouTube 做的那些，比如讲一个短视频啊，介绍菜的，就是跟我们的产品没有关系的，我们可以 post 出来。当然可以，当然我说的要特别做的意思是说，不是每一次贴的内容都是在做广告哦，所以你先刚刚讲的这个反而是可以，就是说偶尔我的粉丝专业。或者是 FB 或者 IG 就是我们的一个平台嘛，哦，所以我要分享一些好的内容给我的客人看也都可以这样，哦，就是我要分享这个一定是有一个理由，所以前面可能会加上一两句小编的话，哦，为什么小编今天要分享这个，哦，是因为这道菜哇真的这个非常的推荐，很好吃，小编吃过很棒，哦，或者是这个也是从大陆来的一个菜，哦，那个跟我们这个很类似，这样就是你一定有一些原因的，不是只是就把它贴上去而已，这样，哦，这个我觉得反而更重要，哦，就是要让大家知道说你为什么做这件事情，这样，欸，就是你的每一则贴文其实都是有想过的，这样，对啊，这个其实比较不太容易了，这样，对对对啊，嗯，我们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问题吗？
OK， 我们最后一个问题，当老师也多尝试。不会不会不会。对、okay, 哎，就是我们有做一个 BBQ 的套餐啊，就坦白讲，就是说，就是有分四到五人份的一个套餐，然后还有一个比较大概大聚会可能八人到十人的。可是，就坦白跟你讲，我们之前有做outsourcing我们的 agent 做，所以不好意思、啊。那可是哦，效果真的不太好啊。那我们是有想过了，就是。三个方法，就是我不知道老师可以给我们一些 idea， 就是第一个是、Google review 跟 Facebook 的 review， 这第一点、嗯。第二个是我们会请一些、我毕竟我还是觉得啦，就是坦白讲，因为我自己、也是不太喜欢看文字啊，坦白讲，我还是比较喜欢看 video。那我是想说，since 我们都想要请小编的话，是不是可以像请、YouTuber 可能稍微多广有一些粉丝也广，或者他 Insta 已经有做一些、就是他有 basic follower 这样的5K到10K， 因为毕竟我们把 budget 这样多嘛，所以我们只能请大概这个等级的过来。那慢慢做，慢慢做，一起他过来一起慢慢做。介绍我们的就是一个少套餐，或是想说我们可以去露营啊，或是什么中秋节啊，我们可以特地用这些before 中秋节一个月前我们就开始做的 video， 甚至两个月前，然后一个月前把这个 video post 出去，让很多人看到。那第三个是。customer 的客户的 review 的 video， 就是他吃完，那他自己去带回家烤完，那我们想说帮他拍个 video， 可能大概30秒，那我们会送你一个比较两人份的套餐，这样子，我们是有这样子讨论的，可是不知道老师有没有可以给我们一些建议，会还是有更好方法去 promote 我们的套餐，因为我们的 BBQ 套餐卖的不是特别好，坦白讲，但是味道有人回来吃完都是算，他们给的 feedback 都是不错的，很好吃的这样子。嗯，对，我觉得那个，如果只是被动的放在你们的，比如说你刚刚说的 Google review 上面的话，其实看到的人可能不会那么多这样。或者是你今天如果只是发一个文，就这样子。其实 FB 啊，以你们这么少的粉丝人数啊、如果你发文没有放广告的话，其实看到的人是非常非常少的。对，其实可以想象得到是这样、所以其实要嘛就是，我觉得要比较主动的方法。你刚刚说找一个这个YouTuber， 他如果有一定的粉丝人数也 OK， 但是如果只靠一个 YouTuber 啊。我觉得不是一个，就是我们会邀请好几个，大概可能五个五到八个这样子哦、那这个当然是一定会有效果的，只是说你也是必须要付一定的费用哦、就是如果有很多人带回去吃，然后他拍这个，我觉得他这个会比较有效，的确会比较有效哦、就是以你刚刚这个几个方法来说哦、那客户的吃过的回馈 review。然后愿意再送他别的东西，这个我觉得也不错。这个跟刚那个都可以，就是说你找 YouTuber 回去做一些主动的做一些这个分享。我觉得这个都很好，就是看你们的预算了。然后那个我觉得也可以推一些限时限量的活动，限时限量的一些这个折扣活动，就是像我刚刚说的，比如说你们现在就是要推这个套餐嘛，然后因为它算是如果算是你们的新产品的话，你说给大家一个尝鲜价这样，尝鲜价可能原价是可能是原本定价的一半而已，然后这个只有限时到四月底为止，想要的话赶快订，不然错过之后就只能到原价，那可能你们可以做到不赔钱，但是先让很多人吃过这个东西。如果你们对你们的口味很有信心，那你应该是要努力的让更多人吃过，为你们的这个目标，这样，就是暂时没赚钱，但是也不要赔钱了哈，然后就把这些当做行销的一个成本，然后鼓励大家通通都来这个来。在这个体验，其实不只是这个 BBQ 套餐了，以后你们的新菜色都可以用这个方法。你们不是都会每个月会有推一些活动吗？就是以后你都可以用这个方法，就是你们常常会有这种尝鲜价，然后大家吃完之后呢，
啊、你可以就是你们全部都可以并用的，吃完之后不但是现在有比较超值的折扣优惠、啊、而且你只要分享在什么地方 Google 啊或哪边、啊、我们还会再加送你什么、啊、东西，那个这个我们会送你一个券啊，这个券可能下次你可以来可以再使用等等，或者是你每个月会从有分享的人里面、啊、选出写的最好的前几个人直接招待你来吃大餐或者是什么，这样就是办一个这种的这种小比赛，这样啊，它也是变一个常态性的一个活动，这样哦、啊。总之呢，如果东西很好吃，只是知道的人不多哦、啊，那我觉得你还是也另外最后还有一个方法，就是联络你们的老会员嘛。如果你们有老会员的联络方法哦、啊，当然不是一个一个打电话，就是。email 也好，简讯也好，哦，就给他说，告诉老会员，现在为了要那个这个回馈老会员、老客户，哦，我们现在有个尝鲜的一个产品，只有老会员、老客户哦才有这个价格，哦，我是说另外一种可能性啦、啊，就是只有老客人，就是凭这个折扣码，或是凭这个通关密语，你们打电话来订购的话，就可以有这个超低超低的一个折扣优惠。哦、只有老客人，然后直到四月底为止，我举例了、哦、然后或者是我们限量就是100套卖完就没有，这样限时限量、哦、超低折扣优惠只有针对老会员，然后希望你们吃完之后通通都可以上来分享你们的回馈，好的不好的通都可以写、哦、作为我们之后调整的这个一个依据嘛，这样、哦、我觉得这种只要大家真的吃过真的觉得不错，他就真的有可能会再订，这样、哦、所以先让大家有一轮吃的机会，我觉得这个还蛮重要，这样、哦、其实整体来说啦，你们更要注意的一件事情、哦、就是今天做一个总结，除了我们刚刚前面讲的这些会员的经营啊、哦、FB 的经营这些以外，这个最后给你们的一个结论建议就是千万不要这个忘记，最重要的就是提升你们品牌知名度，这样这件事情是所有重中之重，这样啊、哦，就是你们一定要努力的把老北京焖锅这个品牌在马来西亚把它做起来啊、哦，做到很多人都有听过，这样啊、哦，就是它是一个现在很流行的一种新的一个这个一种火锅料理啊。哦，然后吃过的都说好，然后收起很多很多好的口碑，这个其实是你们要一定要拨心思来做这件事情，然后包括你们的整体的这个设计啊，就是应该要就是要想一下，就是说，诶，像你们的 logo 嘛，已经有设计的这个 logo， 但是你们的像我现在看到封面，就。比较看不出来你们的整体的一致的感觉、哦、还有包括你们的每一张照片、哦、是不是上面都应该要有一个你们的品牌的识别，这样对啊，老北京就是那个哦，有啊，我看了有的有你们那个招贤纳士的下面就有一个你们的 logo、哦、就是说努力的让老北京焖锅这个东西让越多人知道越好、哦、就是想尽各种的方法，哦，这个是我觉得是你们现在可能最重要的一件事情，这样，对、啊，哎，所以你就知道说你们的粉丝非常有成长的空间，嗯，对，哦，如果从1825人，我现在看到1825人变成18250人，我觉得就稍微有一点样子，这样，对啊，哎，那其实这件事情也没有想象中那么难，这样，就是花一点钱嘛。可能比你想象中的钱还要来的少，这样就可以达到。我说是真粉丝哦，不是假粉丝。嗯，这样。OK， 对，好，感谢老师，谢谢老师，没有，好，谢谢老师的时间。嗯，不会不会，我们今天就完成了第一次的这个岳阳的 podcast， 这样还蛮开心。嗯，对啊，好、哦，真的很希望疫情赶快结束，就可以到马来西亚、新加坡去找你们。是好，说不定到时候你们已经有第三家、第四家分店。可以，老师来，我们招待你，我们招待你。
我们好讲是什么。嗯，好，好，谢谢你啊。不会，那我们就先到这边咯。好，谢谢，好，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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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